头狂了，我干累的嘛，是吧？过去。把日子说得这个小脚，等一下我再。我的乖乖。哟！我靠，没得啊！咋着了呀？交警就在这儿，叫交警过来。他又来了。故意变你。我和庄志阳、庄成印、庄成立马约好一起去。姑姑没事吧？哎！你赶紧那个啥子？哎，我的妈！他开的门子啊？啊？好，我已经打火了。好像通过那个撞的哇，叫总之好着的哇。这可紧张了。我！啊！天嘞！流行意识，一曲香港话筒院。那不要嘛，才几年嘛，我那天才给认的。哎呀，他都是意思，哟，去了，快点！哎呀，那我是那种啊！我也不晓得，我吓人了。我丢你！中东路、写字楼全部是卖钢管儿。咦，我靠嘞！哦，你这有毛病吧？
怎么了？秋儿，来，你出国了吧？哦，来我。咋回事啊？你没看到这车？稍后到这盐湖的青岛湖航，这样湖航是你提醒。到那个边大车旁边。你错，不算了，我车子就尾了。200米处有连续通行车道拍照。丢人了。快走了，我们。前方600米有应急车道和违章拍照，请留意相关。我们被撞了。怎么办？我们撞了。我们肯定撞了。我们被后面追了。倒车。干啥呀你啊？我这玩意没查我。操！啊！快，打开前面，下去！